改用，即係墮好多次嘅。你哋係成日都會墮下啊，定係點啊？係，你們摔一下。即從哪上面掉下來的？摔一下，是很多很正常的事情嗎？因為導演對我們的要求很高。我们自己也希望能够做到这么高啊，所以有时候撑过头了，落马是自己的问题。等一下，你落马的那个程度是怎么样？马压着我的左腿啊，整个压着，哇！所以就现场的那工作人员应该是疯了吧，吓疯了。我希望他们不要这样，因为导演。我不想让导演在观众们知道我想要赶快这个镜头再回去再拍。来，好似郑伊健讲，头先讲到啦，争少少堕下嗰下，好似有好特别嘅经验噶。其实咧，我拍呢度咧，我第一次咧就率领大家咧就去打仗啦。系，咁嗰个镜头咧就好不幸，我就因为一条钢丝啊，拉到我争啲跌咗落。是在我自己覺得我都救不到，因為我覺得死了這次死了，因為後面有成幾百千軍萬馬跟住我的，如果跌了下去就可能全部都跌了下馬，不知道會怎麼樣，死了這次，在那個關頭就突然間好像幫你手扶一扶這樣。哇，因為那條片有人看在 King of 裡面，因為可能導演就即他都很尊重人家像，那天開工其實我們都會拜謝他們啦，所以可能是得到他們的庇佑，所以我們就平安度過。其實我們算是受了太嚴重的傷，即是拍動作是會少不免的，即是皮毛那些對皮外傷是少不免的，但是都算安全完成整件事情的。好，那我們問一下二郎吳波好不好，那本身有功夫底子嗎？一点点。那在拍这部电影的准备功夫里面，你觉得最难的是就是史奈莫的表情，还是武打，还是感情戏，还是什么？你觉得？其实都挺难，因为这个戏整个导演的要求非常高，然后都要求我们自己亲自上马，亲自自己做动作。我们都很老实嘛，每个人都讲导演要求很高，结果有爱。